我们提到丝路呢，大概都知道呢，是一个丝绸之路、经济之路。提及丝路，就会联想到敦煌艺术、佛光山慧中寺未来与希望系列讲座，今年主题为古今。佛光山佛陀纪念馆馆长如常法师开讲，话说敦煌艺术到现代生活。白色的长沙，那上面呢，仔细的可以看到，都是石榴的花图样。揭晓敦煌服饰，重现盛唐时期的时尚造型。如常法师引领听众穿越时空，领略敦煌艺术的博大精深，从石窟壁画窥见当代生活样貌，也揭晓佛光山建筑形式之美源自于敦煌艺术。新慧中寺呢的外观呢，有在整个建筑的外观呢非常的朴实，颜色呢也是敦煌色。敦煌色到底是什么颜色呢？咖啡色、土黄色，在沙漠滚滚的上面呢，可说是沙漠中的绿洲。可见的慧中寺是我们心灵上的绿洲。如常法师分享佛陀纪念馆丝路光华敦煌石窟艺术特展，展出敦煌莫高窟三座石窟及七座藻井等珍贵文物。源自仙缘大师1989年参访敦煌莫高窟，坚定以发扬佛教艺术文化即为弘扬佛法。精彩讲座内容吸引现场700多人，云端超过1000人聆听，也鼓励大众要赶快把握机会，前往佛陀纪念馆观赏敦煌艺术特展，见证石窟文化与佛教的紧密连结。本节目是台北台中综合报道。